是会很会练能超能是会、哦啊、我们之前访问的非常正向骑着摩托车淋着雨也要到人家家里去教钢琴的文文老师。嗯，文文老师又来到我们现场了，文老师先跟大家打个招呼。 Hello 各位听众好，我是文文老师 DJ 文文。对，文文老师如果要搜寻你啊 IG 什么，我们是搜寻 DJ 文文吗？我有 IG 那个文文，然后 DJ 是放后面。好，就是 W-E-N 对 W-E-N 两个然后 DJ 对。 好，大家如果对老师有兴趣哈，不要被老师姣好的身材跟外貌有兴趣啦。老师是那一定要加他的 IG， 我要再重复一次 W-E-N-W-E-N-DJ， 因为你加入他 IG 你每天心情就会很好，看到那个文文老师每天都很有创意，不管是服装穿着他的生活。哇，我跟你讲 我讲实在话，你加了吗？我当然加了、啊、然后呢你有什么感觉？我想知道。 我跟你讲，我真的讲实话， 我们是男性嘛、你说啊，我们老师这个非常的健康啊，那个有很多的这个身材的展现、啊、我看到的都是真的比较健康正向的那一面，我真的不骗你，就是真的很艺术。而且老师去国外人家就说 Are you a movie star？ 因为我觉得老师很像、那个、有感觉，有那个 ABC， 就是那个你有一个花木兰，我觉得他长得很像那个那个、有你超像花木兰那个迪士尼的那个花木兰老师就长那样子、欸、超像的。 我老师有人这样跟你提过吗？你是迪士尼、有啊，之前有一个外国人然后他就来找我拍照、嗯、他说你好像那个好莱坞电影明星哦，而且他还有给我看一个我忘记哪一个演员了，演过那种肥皂剧，那跟我真的跟我长得非常像，还他说他是他小时候的偶像、嗯、我看到一个华裔的女演员我吓到哎、欸。我忘记那个，我再找一下照片。有，你真的有那个明星。我跟你讲，有老师可能只是被钢琴耽误的演的那个明星而已、啊。而且我觉得老师有个特点，如果你加他 IG， 你会发现他从线动什么全部是 English， 就是你可以知道老师他喜欢去国外旅行，他就想把英语学好。所以先不要讲英文好不好，我以前我那时候看到的英文说，老师你在国外留学是不是？他说没有哎、欸，可是他全部都是英文。老师你对英文的这些训练是从小就开始了吗？没有哎、欸，实际是从我第一的男朋友外国男朋友开始。哦，你看老师自己老师异国恋哦。对，想知道我以前是完全一句，你也知道台南的孩子怎么可能英文会好、那时候面的环境，那些在台南你要看到一个外国人非常困难、欸、对啊，所以根本看到外国人我们都是闪才不敢讲英文。对，然后直到我后来交了那个第一个外国男朋友，一个法国男生。法国，对，浪漫。Bonjour。可是对法国人都讲法语啊？哦，他会讲那个英文，因为他是来台湾的工程师。哦，对，然后也是因缘机会下就遇到他这样子。在新竹遇到了吗？没有，那时候是在宜兰，然后去找我姐姐她嫁到宜兰去。哦，宜兰。对，然后晚上就跟姐夫就去酒吧小喝一下，就发现一个就是很一个外国人在那边射飞镖这样。哦。然后他就走进来，他就说他就已经被我深深吸引了。对，哇，他第一次看到你就爱上你了。对啊，他就说哇 First size。 他说他在就是他在他现在在台湾旅行嘛。对，他说他就是来台湾那么久没看过那么漂亮女生。当然啦，这是一定是甜言蜜语嘛。没有我们老师是外国人喜欢那个 style。 你看外国电影那个花木兰那一部电影都是画成他这样，比如说这个型是外国人喜欢的。嗯，因为外国人喜欢跟他们相反，就像我们很喜欢双眼皮，但是他们几乎每个都很双眼皮，所以他们不懂什么是单眼皮。嗯，所以他们特别喜欢单眼皮。老师是因为老师是单凤眼。对，我是外单内双。因为我在英国念书的时候，我发觉到外国人喜欢都是那种长发直发，然后眼睛都是单眼皮的女生。我也单眼皮啊。我现在讲的是外国男生喜欢的台湾女台东方女生是长的直的及肩，类似很长，然后单眼皮的哦，对，怪不得迪士尼里面画华人女子的时候，他们喜欢画成那个样子。单凤眼，那老师又是单凤眼，是外国人喜欢的那一种。外国人内心中的那个最喜欢的华人的，而且外国人喜欢丰厚的嘴唇。你看老师嘴唇，哎，真的呢，你越讲，你观察很入微。我以前在国外，我常常我的客户都外国人，然后我常常去国外欧美嘛，那他们喜欢长黑直发、单眼皮，然后丰厚嘴唇的女孩子，还有就是胸大屁股大。
那你应该，我们不是，就是完全相反，我就是那种人家可以跟我诉苦的，就是对对对，就是很好聊的那一种，对啊。所以老师第一任是法国，对，那你们大概交往多久？其实很短的，是因为他后来那个他得回去一趟，他是南法，他住图鲁斯，他就必须要回去。我好喜欢南法哦。对，然后那时候他其实有投很多英，那个他想，其实他很喜欢台湾，他希望可以留下来，但是那时候那个他去应征 HTC。但是那时候宏达电已经很不错了哈，那时候宏达电股价有千元，对 对, 对, 对，那时候千元的时候，千元呢、欸，但是他们开出来的薪水，他告诉我是六万块，对，对他们来讲太少了太少了。然后他后来有、他后来有很多公司陆续给他回应嘛，然后丹麦的 Intel 一个月给他二十万。那当然了、啊，就是回国，如果他回法国的话，就是一个月会有二十万，就他去台湾就有六万，去丹麦、啊、去丹麦的话 ，Intel 他就有二十万，所以大家听到就是在法国 Intel 是二十万，台湾的宏达电是六万块。他后来语重心长跟我讲说，他说他是可以愿意为我留下，但是他很害怕他会恨我。对，为什么？二十万跟六万嘛？可是他说他愿意留下，他必须。接受台湾这种生活模式，这种低薪，然后而且他这种 routine 的，他没有办法养你的意思。有一次我们就逛街，然后就看到那个曙光，那个暑假看到曙光放学，他整个无法接受。他说为什么暑假在上学？哦，他说他文化不一样。他说他不要来害他的孩子在这种环境下长大，这样教育。为什么暑假要在？你告诉我为什么暑假要去学校？欸、真的，外国人是这么想。那个上次我，他还没有看到晚上九点半放学，还在补习啊。补习班后来他就是在台湾一阵子，他就慢慢发现，就这是很变态的一个行为。就九点多学校还背着书包、然后回家。欧美我大部分都会，比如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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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的，而且三四点有时候他们两点多就放学了。对，他们就会到图、啊、就让他们自己自由玩，不是去图书馆，他们就是去玩，就过自己的生活、啊啊啊、没有人去图书馆的、啊、没有了。我说你要去图书馆也可以，就是你还是有自己的很自由的，这样这 freestyle 让你去学习的。所以比如说我们最近在讲 AI 时代，你就发现一件事情，台湾在 AI 占据了什么产业，就是制造业，对，制造业代工业、可是国外在 AI 是那种创意产业、比如说你能够把 AI 弄出来的那个才是最厉害的 OpenAI、用 AI 怎么玩，对对啊，我们是在应用端以及制造 AI， 然后别人是用 AI 来玩。 对, 对，这个其实在问我们老师这一题、这个一定他都很有感触，因为你本身就是走音乐啊、走艺术这一块啊、对啊。然后不过我们刚才在讲的是，还是我们先回到那个浪漫爱情故事啊，因为我怕说这个疑问，那个第一任，我现在是也搞不太清楚老师现在到底几任。老师是很诚实的，对对，你问好了，因为我都知道。那你问，我觉得老师的爱情，你那时候法国可以启发很多人。大概多久以前？那时候？那时候哦，已经十几年前了啦。哦，对对对对，你看这下子、一路要过来。你老师，你直接告诉我，你周游了几个国家好了。我觉得它可以让很多女孩子知道说，爱情伤害，但是你会让你活的人生更精彩。对啊，我看不出在老师身上看不出什么。对啊，老师，您的爱情周游列国几个国家了？应该说还有哪几个国家还没有啊？对啊、这天哪！我跟你讲，你知道多少女生羡慕他？因为我记得那时候，因为老师我们每次上完钢琴课，我们就一起吃饭聊天，是在我家就煮嘛哈。然后老师每次在讲，我都会说，对于这个已经到了快五十岁，然后都像我就是第一个男朋友，然后就结婚的一个老公，我也是啊。然后你知道，我就跟老师，我的眼睛是羡慕加崇拜，说我的人生就是没有这样玩过。你知道多少人多羡慕他吗？我们来猜猜看好了。我们刚才讲法国的话，美国一定有过，短暂嘛哈。然后这还有什么？英国有。然后三个哦，好来哦。师傅要不要再猜一下？我不用猜，我都知道啊，因为我跟老师就是我们就是聊天接废话。Dana 店长，意大利有，你看啊，我知道。Dana， 我们两个有没有羡慕？我说我不要说你了，就以我们家庭主妇出来的话，我这辈子可能就一段。我你知道，老师每次出国就说哦，他那里什么异国恋情，我会说我好想跟你出去哦。就是可虽然说没有真的出去，就是说你的心会觉得说我好想要跟老师一样，我就疯狂的谈一次，然后没有负担的，然后这个一次恋爱啊，这样子的。我觉得，我讲老师身上就看到这种色彩，爱情对人生的滋润哦，会让你产生，因为那个荷尔蒙的变化，然后让人生其实真的会很多不一样哦。
我讲实在话了，因为我们没有经历过，而且我们现在已经有婚姻了，我们当然不可能这样去做嘛。可是在没有婚姻之前，你真的可以尽情的去享受那种爱情带给你的人生不同的世界嘛。我们这一期应该来讨论这件事情。我想对，其实老师有透过爱情伤害，可是当他我觉得他可以爬出来成长勇敢，然后 再下一个，这个是这个是 我觉得几个国家或几个男朋友已经不重要。对啊，我想知道一件事情，这每一次的过程当中都会有情伤啊，对，因为你那么多事嘛，那你现在已经练就了这个情商女强人的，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你到底是怎么去克服这件事情？因为比如说刚才第一针啊，然后你应该会很难过，因为毕竟人还是为了面包而活嘛。对，那你真的不能勉强他说在台湾赚六万啊，那你去这假设你可以生得出14万你就算了，对，那就很难嘛。那你怎么样一次一次你在爱情的这样的过程当中怎么样让自己成长？刚开始就像第一任刚分手，真的是已经花了半年才走出来，对，然后不断跟姐妹们诉苦啦，然后就疯狂 shopping 啦什么，反正你能想到什么一些蠢事都有做过。但是到头来，现在后来一任一任，让我觉得根本你不需要花太多时间去为这种人，一个不爱你的人去伤心。对，所以我现在就可以很快的就可以走出来了，是因为觉得这个不对，他如果你继续在为他难过在缅怀他，那就是在浪费你的生命而已啊。对啊，因为他已经不爱你了，对，为什么还要再怀念他？那我要问一下老师，您这么多段里面、哦嗯、那个不爱你的跟你不爱他的这个比例大概是多少？因为一定有一些时候是你的观感嘛、嗯、就是可能你自己想不想要继续嘛，还是说这一段是低落？其实一半一半吧。哦，还是很公平的啦。对，一半一半这样。对，因为如果说别人不爱你，会觉得说这可能是一种伤害，也就是说倒过来是、嗯、那你会不会觉得如果你不爱他，你会不会觉得有没有那个男生被你伤害到不行的那一种？没有耶，我发现男生都还蛮厉害的，就是很理性。其实我觉得女生要学男生这一块，他们就是觉得他们好像就是没有就没有了。老师的男朋友是外国人，所以跟台湾男人真的是不一样、啊、所以我还想要说老师外国男人跟台湾男人是不一样，而且外国男人都觉得老师漂亮，那台湾男人是没有的。对，老师你有交过台湾男朋友？最早期有。对，你可以跟我们不懂的家庭主妇，是不是在法国之前最早期、哦、对、其实我初恋很晚、欸、第一次是25岁啊，这时候我开始工作的时候。我好难过，我那个比你更晚。对，在我们那个年代啦，谈恋爱就是已经很晚啦、啊、就大学才慢慢开始有在交往什么的、嗯、对对对。你讲的就是那种学生时期比较纯纯的爱的那种。那时候刚大学的时候就认识了一个男生这样。可能那是搞不好是唯一的本土的。对，只是有我的陆续有三个，但是后来为什么后来我。老师我那个十只手指头应该数不完、哦、如果说那把三个加进来、哦、然后还要环游世界，三个台湾男生。 那时候是什么情况呢？哦，第一个就是也是南部人，然后就是非常传统的南部人，然后他跟我讲说你记得我要带你回家，你要记得回家要洗碗哦。我想说去我家要洗碗哦，你不能让我妈洗。 我想我还没过门耶，我只是一个女朋友的身份去你家做客，为什么我要起来洗碗？对啊，就是个真的很传统，听到洗碗就分手的、啊、也不是分手。当然他 你看他一定那么传统的人会告诉你这样子，对，表示他还有一些生活上他是非常传统的，比如说他一开始要干涉我的事业了、嗯、他甚至很大自作主张叫我把新竹的工作都辞掉，然后到就是但因为他是嘉义人嘛，对，他说他嘉义，然后他就是在他家弄个音乐教室，然后什么他就已经在控制我的人生了，我觉得好恐怖、哦、我懂，因为总是因为了解才会 多一点点的那个理解嘛、哦、对啊对啊对啊、哦、所以三个本土的可能都类似会都是跟传统的束缚有关系吗？我觉得有关系，而且像他们都有传宗接代的压力哦、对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自己好像就是个要生孩子机器那种啊，对啊，你有考虑到我的感受？就像最近刚离婚那个 Melody 啊，嗯，对 对, 对，那种我大他也是嫁给一个蛮大男人的男人，他也就是传统的台湾男生，对 对, 对、嗯，所以我看他老公，他有一些回答我都很真，也他老公那回答在我爸身上我也都有看到，
对对对，所以台湾男生很多那种大男人就是类似像这样，真的是典型的。我懂了，怪不得后来就周游列国，因为国外比较不会有这些问题。但是国外男生也有他的缺点，他因为他们非常独立，所以他们相对他们要求你独立。但是如果体贴天性度各方面比起来，其实是台湾男生是优胜。对，但是他们不会，但是外国男生好是好在他们会很让你去做自己，他们不太会去干涉你或是什么。对对对，给你很多的自由，这样他要求是公平这样子。周游列国这么多国家，你最喜欢哪个国家的男生？荷兰。荷兰，你看我们要报复。我也是哎，我没有荷兰男朋友，但是因为我以前在国外有 onsite 在不同国家，我 sales， 然后或是 support。我觉得荷兰人跟台湾人超像，我们两个有聊过。因为荷兰其实你可以先听，跟台湾的土地差不多，就是差不多大小、人口数等等。对，那听一下老师你这边。荷兰是蛮有趣的国家，是他在德国旁边嘛。但是那你会觉得传统，你印象中那个德国人就是那种无聊呆板，不会讲笑话，然后就很冷漠。所以你有过德国，也有收集过了，好不好？但是你看啊，才隔一条，就是才火车这样过去，立马就是荷兰的，完全是不同的世界。对，世界，荷兰就是很开心，他们也是出产 DJ 百大 DJ 的一个国家，最多最多百大 DJ 就是都是在荷兰，像他们真的很台湾人。你跟荷兰人讲话就是好像跟一个台湾人讲英文一样的意思，因为其实他可能是阅人无，就是爱情不同国家，我是工作在很多欧美不同国家，那我在荷兰待过一个月，就是整个人在那边待一个月，我觉得我那些，因为在荷兰有很多不同欧洲人，他们也会住在荷兰，那你跟他们 talk 的时候，他们也是啪啪啪啪啪啪，然后你会觉得哇好像 good friends， 然后他们就会带你去哪里哪里，我觉得很好，就可以谈心事。对，很友善。对，所以老师你是觉得说荷兰的男朋友跟你的相处模式大概是什么样？哦，他们蛮勤奋在工作，不像意大利人，他们就只想要休假这样，他们蛮勤劳在工作的，然后他们很爱存钱。有像吧，真的。我有认识荷兰朋友啦，有一个还住在琼林，还把我们家可可的一只狗狗认养回去的。对，我最好的朋友也是荷兰人，就是不是就是以前国外的客人里面也是荷兰人，就很好聊。对，真的很好聊。有一次我去他们家聊了三四个小时，我用我的破英文这样子可以搞很久。就是台湾人，所以荷兰其实跟台湾其实他虽然是在欧洲，可是那个属性感觉，对对，非常像。对，像我前男友跟我讲说，他们家人在每天假日在聊的都是，他们都会收集很多超市那种折价券，没有，他们都会聊哪一个有像哦买东西。而且去荷兰，你看你不像我上次去意大利，就会看到那种男生都穿得好花俏，看到女生都表面上很花俏，其实很贫穷。对，意大利人就是这样。对，然后就很迷恋名牌啊。对，像我一任意大利男朋友，哇，桌上全部都是名牌。对，表面。对，但是像你看，你跟像我荷兰男朋友，你就看他桌上就真的是运动用品。他们很要求机能性、CP 值高，就像说我们这边的，比如说就是台湾的，对，很像啊，有点很不是很，对对对啊。哦，那荷兰这一任会是你交往最久的吗？其实也没有哎，其实他们都是因为就是他们也是有申请来的，都是就是工程师，但是也就是可能就。不，荷兰现在有 SML 要这边盖厂啊，就是他是 SML 的哦。你看，这边给这个女性听众造福一下，各位有空可以去这个台湾女生也可以在台湾，台湾的女生也可以在台湾交到国外男朋友哦。对啊，真的是就是人生不同历练啊。我觉得 SM 来台湾其实应该要造福的是这女性啊，而且他们来这边工作，有时候可能就得长期待在这边啊。哦，他们已经带走很多台湾女生了。荷兰男生很可爱耶，就很可爱很天真。而且我觉得荷兰，因为我有问他说为什么你的思想跟我那么像啊，然后他说因为他们是一个海岛 size 跟台湾差不多，我就说所以海岛的民主是，他说我们都知道如果我们存在荷兰这里是活不下去，就跟台湾一样，所以我们都要对外发展。所以他的思想就是会跳过说他们一点都不自大，因为他们就跟台湾一样，我必须跟外面沟通，所以他们跟我们一样，就是英文也很好啊，也很愿意跟人家 communication 交通。可是你去意大利或是西班牙或法国，你会觉得哦，他们很 elegant。来，西班牙有没有？有过，有过。天哪！果然我们这些，我这些都是我的客人，但是不是那么严肃的德国也是有。德国，德国有，也有，我们这一路这样问，我跟你讲，骗子最多就是西班牙、意大利。问啊，就是西班牙、意大利，你跟他交往，就觉得哦，因为我在那里都被骗过，是
一去行李不见或是被骗钱干嘛的、啊、对，这个是新闻上经常是有的。你知道那一次我就跟我们去参展嘛，那我跟我的同事去意大利，那我们一去，我有一个同事可能120公斤的，我们就会很四五个同学，然后我们一上公车的时候突然就有人围向我们哦，就在你身上就围一圈，但是因为我那个朋友可能比较胖，看起来比较像老板，他们就把我整个围起来，围得紧紧的，身上一直套套套哦，就是要跟他摸钱、嗯、你知道吗？对呀、啊，所以到意大利我也是哦，一转身我的行李就全部不见了、哦、真的是我客人，我只要跟客人说我身上什么都没有了，客人只好买衣服给我穿。没有啦，不是那时候我是裸体连衣服被偷走，不是这样子，是他会买一件让你更换的衣服。对，好，那你交往最久的是哪个国家？交往最久哦，应该说是那个纠葛最久，纠结均线纠结最久的、哦、纠葛最久是一个大陆的一个哦，一个对、那个、名人呢，那可以讲不要讲名字，但是我们可以讲就是超有名的钢琴家这样。OK okay, 对对 OK 好，所以其实哦，原来亚洲这边也是有，我没有一直都在欧洲发展哦，没有啦。澳洲呢？澳洲真的倒没有，但是我总算问到一个没有可是老师你可以跟我们分享说、啊、澳洲是差一点对，有认识到，这讲到我就讲非洲咯、哦、非洲没有。对啊，我讲一个真的没有啊，这个我都很会埃及也没有啊，非洲不一定啊，其实那个法国往南一点就非洲了、啊、可是不一样啊，摩洛哥跟摩纳哥跟竟然很多人搞不清楚、哦、你知道吗？可是我觉得老师刚才有讲到一个重点，是说老师这个每一段每一段 你嘴巴讲很简单，就是说就跳出来什么的，可是中间还是有你刚才说纠葛最久的那个让你很伤心的这件事情、嗯、这个是 很好听的可以讲吗？可以讲吗？是可以讲啊，分享一下。不要讲，我们讲过程。我们这一集其实就是我们这一集的目的就是我们做爱情疗愈。哎、欸，你这样可以救很多女生哎、欸。其实你遇到这样的问题，其实就像老师这种想法，你可以过得很健康、很开心。对，因为我觉得哈，因为这一集我们本来是要讨论老师这个 DJ 的生活，可是我觉得他这么丰富的 DJ 生活背后，就是这一段其实会让老师有更多不一样的训练，不管是音乐上也好。或者是表现上也好了，所以我们热情就是因为爱情才可以有这些生活。对啊，所以爱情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很多很多。我觉得如果老师可以分享中国的那个就是过程的话，你会觉得很多女生干嘛自杀、啊？我拜托，我们就来听这一段哦。来，老师请聊。哦，听他是我的偶像啦，然后也不止五年，应该有10年吧。哇！因为那时候才还在读大学，然后有时候我教授说，哎、欸。这是已经准备要开始红的这个很有为的年轻人，这样钢琴家就是要看好他的实力。刚好我那天没课，说你要不要去台北听一下他的演奏会？这样，因为他那时候刚慢慢在美国红起来，所以亚洲还没有人什么认识他，所以那时候有去看他的音乐会。然后他音乐会的前几天还有办一个座谈会在台北，然后也是一样，因为没什么知名度嘛，几乎没有人去，只有几只小猫大有在看一些古典音乐的新闻才知道他。然后我那时候我就去了，应该说里面是最年轻的女生嘛，其他都是妈妈带小孩，你知道。然后我就刚好我就看中间最前面舞台前面最中间的位置没有人坐，我就去坐了。对，然后就旁边就是那种妈妈带小孩，她就隐隐就看到我了，然后我们就开始在台上台下这样互动，她就很开心，我就问她一些蛮专业的问题，然后我当时就有第六感，我应该会认识她吧。于是那天晚上。他的音乐会我从来没有做过这种事、哦、对，我不是那种疯狂追星族，我就是买束花，然后我就写一个小卡片，然后我就请那个工作人员帮我把花送给他，这样子、嗯、对、啊、因为那时候没有知名度嘛，可能会只有牡丹束花而已、啊、好感动、哦、对，所以他就当然就看了。然后我那时候是 MSN 时代MSN 对啊，很久以前对，然后我没想到他竟然回信了，对，我吓到，对，于是就开始展开我们的 email、嗯、我们的 email 那个聊天这样子，呵呵呵。然后他跟我说他隔天就要飞韩国，然后他很谢谢我的话，这样就是叫我们 keep in touch 这样子。对、嗯、对啊，然后后来就是因为他很忙嘛，所以我们就一直联络，都断断续续的联络这样。对，然后直到有一次他来、哦、5、6年后咯，有一次他来，那是后来五年之间他越来越红，越来越红，到最后 那时候来已经5年后，我们又在那个
音乐厅碰到，那时候完全他已经不一样了，他是如日中天，对，已经如日中天了。对对，那时候他的签名会就是爆满，都是排到国家音乐厅三楼的。对，那时他一眼看就看到我了，因为我们还是陆续都有在通信。嗯，对。然后他就是那一次，我就写讯息给他说，哎，我还是会去，我会去看你的音乐会，然后我会去台北住三天。我不知道这有什么暗示吗？还是他误会了？他告诉你说他在台北哪个 hotel 住三天，是这样吗 ？OK， 我不知道。他后来他就说，哎，他也好巧，他也是住那间饭店，这样。对于是晚上我们就是我有参加他的那个，哪有这么巧的事情？这真的是没有，他真的我也不知道他是住那一间。那如果真的巧，就是上天注定，或许哎，真的是上天注定，真的很多缘分都是天注定好了。然后那天我就参加下午参加他的亲密的那个签名会，然后有聊一下天之后，然后他就回他的那个总统套房。对，哦，他住那一个饭店的总统套房啊，你是住一般的？对对对 ，OK。然后他就写信给我，讯息给我，哎，晚上要不要见一面一下？对，折了裤子，看到那个讯息，我都在颤抖。哎，等了五年后，终于他邀你在总统套房了。期间有一年，第三年我还要飞去香港看他音乐会，那时候他太忙，他抽不出时间来见我，所以那一次我们没有见到。嗯，对，因为他后来越红嘛，所以他每次都要音乐会完之后他要见一些就是一些官方人士什么的。嗯，对对对对对对对，这样好，就继续啊，我们还然后就当然了我们一直静心的呀，期待。我觉得这段这历程很感动，我自己也觉得我老师好勇敢。然后就当然就按叮咚，那拍门，整个我无法去看，就是想象那个画面，看他就本人就站在我眼前，他就 Hi welcome， 然后就给我拥抱一下啊，我们终于见面了，这样子。对对对，然后后续应该就像电影演的那样子的啦。哦、oh, ，OK OK， 如火如荼的展开爱情。哇，对，只是进去那个看那个套房，就一台平台琴放在那边，我说哇，天哪，真的是。而且你看哦，这个其实是 hotel 房间里面有一台琴在里面，那应该是特别为他准备，对对对，准备的，对啊，因为他是国际知名的嘛，对对对对对。但是你不要看他这样子，他其实很累耶。我看他半夜起来还做跟纽约连线做专访哎。他有时候半夜会起来练钢琴。其实 越知名的人物，他内心某一段越是空虚的。对啊，对啊，对啊。但是有我老师的陪伴。哦、所以那后来就你听不出来。我啊，什么东西听不出来？有我老师的陪伴，不管他可能在纽约有开会啊什么，我老师会在这身旁。对啊，我是说从那是一个起始点嘛，就后面就走了一段路了嘛。对，后来那个有陆续，他有去日本。他有叫我去飞日本，然后厦门也有，对，就等于是从那一次开始。那个如果是电视画面，我们拍就是那个老师叮咚进去之后，然后我们的镜头就攀向天空了，而且我觉得会很有名。然后就是大家自己去想啦，可是因为大家都成年人嘛，对啦，而且对啊，然后之后就开始去走这一段爱情的路。对对对，很艰辛。哎，可是你很辛苦哎，因为他很忙，他忙，他真的很忙。那你们平常会怎么样见面吗？就除非就是哎，他刚好可以，他就叫我就飞，就比如说就他在哪边演出，对对，比较近一点的。哇，你们这个就是远距喽，就是远距啊。你知道当艺人，就是当那种有名人的那个情人是不简单，都要 on the table， 那种艰辛跟孤独。这个不是说什么，这是因为没办法，因为他们有品牌形象的问题。对对对，然后加上那时候媒体嘛，就是他也不想被人家就是捕风捉影写些什么。对对，加上我本人也是喜欢低调那种。对，可是我觉得这个还蛮刺激啊，不是蛮有的，因为我觉得因为他没有经验，所以他觉得听起来好像很刺激耶。因为我们都没有这样的经验、啊、不是，因为这个是在 Netflix 追剧才看得到的、哦、对啊，这个剧情真的是真的就是像 Netflix 不会输给 Netflix， 对，他这一段真的不会输给 Netflix， 绝对爆红。所有的编剧在写任何剧情的时候绝对都不是凭空，因为我们都要有一些生活经历我们才能够看的、嗯、所以你看我没有写出任何爱情的故事，你懂吗？我你要告诉我你生活孤单孤独无聊吗？我都是比较正派一点，孤单孤独无聊，你要这样跟我讲？没有，我们有很好的家庭，我们有很好的朋友，对不对？这个也是很好的故事。但我觉得我们老师的故事，你看这中间它包含了比如说刚刚这一位啊，然后前前后后，我现在不要再问了，因为那个可能我们要射飞镖，刚刚好不容易射中一个澳洲。我觉得你眼睛已经有那种羡慕的感觉，就是说看到他人生历练是我们
就是我们没有的那一段。我跟你讲，我今天我如果是编剧啊，我会想认识文文，因为我会从身上他身上看到一些我没有经历过的。就我们没有经历过，我也是这样看。对，而且我觉得你的人生是活得非常开心的，因为这中间你不知道多少人想要有这种生活，他很多的规范啊什么的是 没有办法让他去做这件事情的。那你刚才那一段应该是到故事的更高潮的，就是说这里面应该有很细节的故事啊，那种交往然后远距啊，然后等待，对，然后 你们最后是什么样的状态底下，什么样的原因或怎么样让这一段没有办法继续走？哦，因为他很忙嘛，所以有时候他就是不能回我讯息啊或者什么，但是我开始就不安全感了上来了，然后就是当然就知道，就是有一次一个媒体就拍到就是他跟某个女明星走得很近这样，对，然后就那不安全感又更强烈，所以就想跟他吵这个。有时候就是我跟他说分手他就求我不要，有时候是他说分手我跟他说不要，就是我们两个就像这样来来回回来来回回来回回这样子。哎，这一段在你人生应该是很难磨灭掉的一段。哦，对对，这那一年耶，那个前面五年是我们都就是通信而已嘛，然后后五年我后来就在一起就这样持续了五年，他也跟我说我跟他是最久的。对，我相信他可能或者他就这样周游列国，或许他可能有遇到像我这样的女生，但是可能都没有办法维持太久这样。我相信你们那五年绝对是真爱。哦，他有试着，因为其实像我去找他的时候，我隔天我可能东西我都要拿走，因为他的家人有时候都那个都会上来，就是帮他整理东西什么的。但是有一次，他就叫我把所有东西都留下来。哦，我觉得他有试着，对对。他后来他有跟我讲说，就是他曾经有想过，就是不同的里程，就是让我们就是就了解，就曾经有考虑过我这样子，可能当他人生未来的另外一半这样。但是可能真的太多了，太多，比如说家庭，还有一些反正。可能他爸爸妈妈设定的要的女生可能不一样这样。哦，对，他妈妈已经有跟他跟媒体说，就是他妈妈他毕竟是华人嘛，对，家庭就是贵族世家，还是有比较传统的包袱。对对对对，但是他本人，我觉得他本人他不是那种就是看就是会对别人评头论足那一种，他其实是他内心是很 pure 的。我懂了，我懂。而且老师算是在他默默无名的时候就陪伴他，这默默无名的一直到有名这样子。我觉得你的人生光有这一段人生真的也很值了啦。真的啊，欸，你看我都没有遇过明星。欸，对啊对啊，我跟你讲人生最重要的是把自己活成好故事。啊，那活成好故事你要那个素材，有些人这些素材都碰不到，他可能的故事是自己的好，可是文文老师的好在我们听起来是可以写上 Netflix 编剧系列里面的那种好故事。可以，因为他有这些人生的历练，他才有办法除了钢琴老师之外再去跳到 DJ。 对， DJ 这一段也是非常精彩的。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其实那我问一下老师，你这一段的这些爱情的这些历练，周游列国历练，跟你后来从事这些工作啊，或者说你做这些 DJ 后，你就会有关联性吗？有影响吗？对你的个性来讲可能会有更有国际观吧。国际观，对啊，对，更敢踏出去然后面对各种不同的人物。对对对，小时候以前看到美国人会怕，根本不敢跟他们讲话，觉得好恐怖。对啊，因为那时候在那种台南就是那种很乡下的地方。各位弟弟妹妹们，因为我们这边有很多这个大学生在听啊，你如果你到现在觉得你还是会怕，你可以想象有一天你就会变成我们老师这样子的，他这个这么具有国际观的，不管你是当什么，但是这中间要让你有些历练。我觉得你那个周游列国这件事情，爱情可以让一个人有国际观。哦，爱情跟踏出去，因为你有一个很重要的是旅行嘛，很多人应该是你旅行的时候认识嘛。对对，像我自己会独旅去欧洲，也是因为我有一任男朋友是奥地利人，然后我是 Charlie。你看我已经快写不下了。然后那时候其实我跟他已经分手了啦，只是那时候就很想要去奥地利，当然也想要见他一面。然后我就跟他说，因为我是学音乐的嘛，其实我对维也纳一直非常向往。这样，对对对啊，因为那时候以前看那个钢琴家他的 schedule 啊，那时候就好想去他去过的每个地方。哦，对对对，所以就。我的第一站就是维也纳，而且我有做过资料，就是维也纳算是治安还就欧洲治安算不错的地方。所以它就是我设定那边是高收入。哎，欸，对，所以它是我设定那个欧洲独旅的第一站。对对，于是我就
就跟那个就写信给我那个前男友说，哎，我要去找你玩这样子。然后奥地利的男友是你前男友，但是你看咯，前男友在奥地利，他想去那里玩，但是虽然是前男友，他还是可以跟他联系，不会因为说我前男友我讨厌你，我跟你分了拆了，他完全没有恨哦。我觉得他就像朋友一样，哎，这种心态比较那种，国外可能就还好，哦，对对，还是比较会当朋友。跟就是他前男友都可以是他朋友。还可以说你看嘛，你说 也不是每个啦，就是不错的你还是可以跟他保持朋友关系。 对也不是每个。然后我就去那边，我就第一站就下就是维也纳机场，那时候那行李转盘在转的时候，我心想我到底在干嘛当时英文也没有到很好，嗯，那是几年的时候了？2015年的时候，嗯，那所以是八年前，对，2015年的时候，嗯，然后那因为他在忙嘛，他 还有他的工作要做，所以他也不能来接我，因为那天是 白天早上，对，八九点的时候，就自己拿着那个 Google Map， 然后就自己提好行李，就开始，我就已经全部都有些写好去哪一站，我要坐什么火车。然后我的第一站就是萨尔兹堡，然后我有因为以防万一，我就先订那种民宿，而且是台湾人开的民宿，嗯，对对对对。然后我 就自己就这样坐的火车，然后去萨尔兹堡，然后就这样沿路找，就找到那一家民宿，我真的快眼泪快掉下来。哦，我可以知道那种感觉，因为我自己在国外拜访客人，可以找到，我觉得哇，我怎么那么厉害？对啊，可以自己看着网络，然后自己就开车，很自然就找到，眼泪，我知道那种感觉。每次到不同国家，我都会有这种感觉。对啊。然后那个民宿的老板就跟我讲中文，哦，就觉得好像遇到自己家乡他乡遇故知的感觉，就好好，哦，真的啊，真的啊。然后呢，老师到了那边住之后，那边住，然后就开始玩，我就开始自己就拿了地图，就在玩萨尔兹堡，这样就去了那些我以前读过音乐史的地方，就真的好感动。像莫扎特的家啊，还有很多地方这样。对，你刚才说你最喜欢的是莫扎特，就到偶像的家这样，对啊，就还看，还越看去看他用过的东西，他戴过的假发，他的衣服啊，他那个黄色的家，就觉得哦，好感动，哦。对，然后之后再来就是去维也纳，对，然后还有他的维也纳下面第二大城市格拉兹，我前男友住在格拉兹。格拉兹有一个音乐学院是台湾人去开的，蛮特别的，我后来才知道，嗯，所以那边也蛮多，格拉兹也蛮多那个台湾人的，哦，所以老师那个音乐就是开启你到不同国家，嗯，不管是从恋情，嗯，或者是不同的照那个都跟音乐有关系，对对对对，嗯，所以这边也跟大家分享了，除了爱情之外你的国际观，然后周游列国，爱情越多英文越好，啊，没有，我今天学到就是，真的啊你要谈情说爱，你要谈情说爱，就是你要去跟他们 communication， 就是讲英文嘛，对对对对，因为不同国家，所以你除了有国际观，每个国家大概它文化它个性是什么样子，那你的英文越要练就越来越好啊。 对啊，是是是，好，所以今天我们知道当 WENWENDJ 是我们老师的 IG， 你看就知道他的国际观。对，我们今天知道一件事情了，当 DJ 真正的训练除了那些技术啊音乐之外，嗯，我觉得你个人的个性是很重要的，嗯，那 okay， 当然，对，从老师自己的爱情观，从他说国境观，嗯，因为老师是一个非常开放一个非常开心的人，嗯，那你 DJ 也是要带给大家开心的事情，对对对，你总不能说我就闷闷的，像我这种去当 DJ 就惨了，就是鸡蛋就砸过来。我觉得老师 DJ 之路是因为 DJ 大部分老板都是外国人，有法国人啊，你第一个那个放歌的地方，那老师的样子是，我觉得如果我是老板就会用他，因为你知道，因为他要讲英文，然后比较有国际观，所以他可以跟这些老板，我看，因为老板你会看说你 DJ 这个样子，你来会不会有人吵嘛？可是老师，你知道吗？他怎么准备？他要去投履历这件事情，我记得他去投履，他不是像别人一样一个履历这样写，不是，欸，他请西班牙男朋友先前面的帮他拍漂亮的艺术照，而且他还带着马，比如说他想要拍一个影片，他真的就是因为老师会骑马嘛，哦，对，然后老师你有没有讲那一段你去拍那个骑马的影带，然后 DJ 你怎么样去投这些履历，因为很多人想做 DJ 学一学不一定会有人用他，哦，老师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哦，你怎么准备的？那时候因为在学 DJ， 然后那时候就是其实 DJ 的话你要就是找到一个可以放歌的地方其实是非常困难，就因为 DJ 圈非常重人脉这两个字，所以你人脉你要认识够多人，当然人家不会随便阿猫阿狗就让你放歌嘛，对，所以你自己的形象就是非常重要这样，所以在
没有在没有人认识我之前啊，可能我会 做一些可能拍，就像刚刚师会讲的，我去拍一些照片啊，要来捧捧我自己啊，对，然后我在 IG 上自己塑造的形象是让人家想看到的呈现的是怎样这样子，对对对，然后自己先包装自己的品牌，对对对对，自我包装，因为你没有经纪公司嘛，你没有什么团队嘛，所以你只能靠你自己，所以你就必须要自己亲力亲为，然后就要花钱啊，对对对，把自己就是自己要投资自己，对对，投资自己，对对，比方好像就是一个，因为现在你看到很多妹妹就很漂亮的 DJ 嘛，对对，所以就是我是希望说自己除了有那种性感的外貌之外，我觉得知识跟外貌都要兼顾，对对对对、啊、而且有些东西是学不来，比如说我们不要讲爱情周游过，光人周游列国这件事情你就不见得每个人都做，而且我讲实话，我相信我们老师他自己，你看嘛，人家住总统套房是住一般房间， 我们老师也不是说我自己赚很多钱，我有很多钱，其实都是自己 一点一滴存下来，然后去实现自己旅行的这个愿望。哦，对啊，是啊，对啊，所以你看人，如果你今天想要做某件事情的时候，你的准备工作你还是有一些牺牲的，就是但是呢，比如说你就是很专注，然后你希望有各种不同的国际观，然后你去收集，所以这时候我们老师的差异化就跟人家不一样。如果是老板，他是自己，他投履历是自己投资自己哦，他花钱去请去租马，还要一个拉马的人，真的啊，就是要拍到马，没有啊，不便宜，还要拍照，他是请专业的摄影师哦，帮他做这些，这就自费嘛，因为没有人帮你出钱嘛。对，可是他是为了做一个履历，他投履历就把自己用得很 international 感觉，对对对，然后甚至他写履历，我记得他写履历写英文的。哦、那是靠 AI 帮忙的。对，可是他第一次他拿英文，他说是问你在国外啊，那你可不可以帮我看一下英文，我就说现在 ChatGPT 很厉害，其实那时候我在看英文，我觉得可以更广一点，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欸、ChatGPT 可以做这件事，结果他跟 ChatGPT 沟通一样很快就学会了。哦，对啊，那老师学习力超快的。对啊，然后就塑造出一个稳稳 DJ。 其实我也不知道 我自己、啊、那么不错，是那个 ChatGPT 在那个 AI 在跑的时候，噔噔噔，我只打说几个关键字，我 DJ、嗯、然后我的那个一些简单的基本资料就可以帮我写的、嗯、那这是我吗？一个故事，我好优秀哦。老师也是走在时代的前端、啊、我相信文老师很快就会传遍这整个圈子，以后我们要访他可能要好好预约时间、哦、我觉得他是一个没有被看到的珍珠，真的，而且他的人生历练是非常的广泛，对，然后他做了很多女生不敢做事，然后不为现实生活的人家怎么看待他，他就是这个新女帝时代，文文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代表。对啊，其实有时候我听到他讲他的故事我都会想流眼泪，因为那是我不敢做的。对对啊，但他去做到了。是的，这一集让我们又看到、哦、就是说你从一个很基层的，就也是一般家庭出身，然后学音乐，然后走向这个世界各国，展开自己的旅程，不管是爱情还是你的见解，然后眼界也打开来了，其实你可以做的事情非常非常的多，那 DJ 只是我们老师觉得喜欢的工作就投入。哦，对对 对所以要告诉大家就是说，就算你没有背景没有学历什么都没有一无所有，还是可以开始。对，你不要看那些风光的人物，你以为背后都有很多的 support， 没有，都是自己的努力、嗯、老师的制装费，老师的 MV 的拍摄，老师自己的照片的拍摄，出国的旅费也都是自己一步一脚印、哦啊啊、走过来。最重要是要看得起自己，我不管自己怎么样在土上还是怎么样，不管怎样我就是看得起我自己，我会把自己做到最好，弄得很好，这样。对，这就是我的老师。棒，不管你是假头刀还是假黄金都一样，反正我们对自己的态度是最重要的。哦，今天非常开心，我们来跟我们聊，包含之前聊的，其实我今天又真正见解到，就是说大家想象中的那人物，其实他背后，其实你只要你肯做，你一定都有机会爬到这个角色。哦、对啊对啊对啊，谢谢文文老师今天给我们这么棒的分享。也祝福文文老师往这条路未来更顺利。好，谢谢你，谢谢。好，大家一定有空要去参加那个文文老师 DJ 秀，你一定要亲眼、那个、如果大家想要亲眼看到文文老师，然后想要跟他 talk follow, 很简单 follow 他 WENWENDJ， 然后 follow 他 IG， 他 IG 上都会公布说他现在在哪里放歌，在哪里作秀，这样子，然后请大家一定要去跟他 talk talk， 还有请他喝一杯酒。好，谢谢哦，爱你哦。师慧，我们很少在节目说完爱你之后呢还要再加码这一段，
对呀、啊，因为老师他为观众朋友带来一首他热情的歌。对，我们自北真偶尔会播一些歌，那大部分都是作者或者是我们自己节目拥有版权的歌曲哈。来，我们老师听说你这个当 DJ 自己也会做一些音乐哈，那你可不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哈？那这一段音乐是叫什么名字？然后这个音乐到底有什么样的对你的意义呢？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哦，这段这首曲子是我那个开始做那个produce 的第一首曲子，然后对我意义蛮大，因为是第一首曲子。然后这个是那个电影里面的类型的那个 melodic techno， 然后也是现在还蛮流行的 melodic 的类型。然后它旋律那个旋律的话，就是听起来就是会让你很舒服，这样就是很 melodic 的感觉。我想知道什么叫马拉迪克的音乐是什么意思。对，我正想问。对啊，马拉迪克的音乐是什么 style 呢？一般如果有在听 techno 的话，就知道 techno 非常重鼓声跟 bass， 然后基本上没有什么旋律感。对，但是马拉迪克又不一样，马拉迪克是会把旋律加在那个 techno 里面。对，所以你可以感受到那个 techno 的氛围，然后又可以感受到那个旋律的优美，这样太棒了。那今天听众朋友有福了，我们等一下就要来播这一首，这个歌名叫做 Time is Frozen。 Time is Frozen、哦、让大家能够感受，正好我们播放音乐的时候是在晚上。 Time is Frozen 是说时间会静止，是那一刻是永恒的意思吗？哦，是的。我们来享受一下永恒的这一刻。我们来享受永恒的爱情跟永恒的音乐。
想与故事超人分享你的心情吗？来信请寄到新竹县竹北市高铁东二路六号五楼，指北针故事超人收。我们将在节目中找时间回复您的信件，详细的地址资讯请参考节目资讯页。